你越懂事，越配合人生越累。明明快累垮了，你還在笑着說沒事；明明不想答应，卻硬着头皮說好啊；明明想翻白眼，卻咬牙陪笑。甚至有人把你當成萬能充電寶，永遠被借用，卻沒人問你感受。這不是你不行，而是世界從小就把你訓練成完美消耗機，默認順從，從小到大為別人撐場，陪跑背鍋，卻從沒給自己加油。人生不自由的人不是沒能力，而是不敢說不。當你第一次拒絕不合理請求時，心裡緊張像踩剎車，下一秒卻發現內心輕鬆的像卸下沉重背包。自由感，任何甜言蜜語都換不來。說不才是人生自由的起點。你的時間、精力、情緒你自己掌控，不是自私，是學会為自己劃線。從這一刻起，你不是隨叫隨到的好孩子，而是掌控人生的人。第一章痛點：默認順從的代價。很多人卡住的不是能力，也不是性格，而是從小学會並被灌輸的概念：順從等于安全。你以為順從會順利，現實卻恰恰相反。你越順從，世界越喜歡把重擔放到你身上。這不是你做的不夠好，而是大腦和環境早就設定了默認規則。心理學稱它為默認路徑機制。長期順從被當成常態，別人潛意識裡行着路徑，找你就行，而你從沒拒絕過，就自然變成默認首選。長期的配合，內耗越來越大，你忙瘋了，壓力滿格。你以為這是責任感，其實這是順從的代價。日常隱形消耗視力，朋友又來找你打掃衛生，你明明累了，也還是答應。同事臨時讓你加班，你想拒絕卻默認點頭。群裡又有人拉你參加活動，你忙得像陀螺卻沒說不。家人讓你陪逛街，你明明想休息，也硬着頭皮跟着走。當你第一次說不，心裡小聲嘀咕：我是不是太自私？別慌，你只是第一次為自己劃線。告訴世界，我的時間、精力、情緒，我自己掌控。下一秒你會發現，內心像打開了閘門的洪流，緊繃的神經鬆開，壓力瞬間掉了幾斤，自由感甜得像剛咬一口巧克力，連呼吸都輕盈起來。你會發現，一些請求自動消失，一些朋友學會尊重你的選擇，你的人生開始出現可控空間，不設立邊界，就像把銀行卡密碼交給別人，隨時被刷，自己無權掌控。第二章，邊界覺醒，說不的力量。家庭，有位朋友第一次拒絕父母安排，心裡打鼓，擔心父母生氣，結果父母愣住了，卻尊重了他的決定。他意識到，壓力其實是自己提前背的。職場，小姑總答應老闆每個臨時任務，背鍋堆成小山晉升慢。同事學會拒絕低價值任務，精力多，效率高，升職快。金錢消費，朋友又來借錢，你總答應，結果每月賬單堆成山。第一次說不，對方也能自己想辦法。錢包自由了，心也輕鬆了。健康與生活管理，健身教練約你額外課程，你累趴了也答應。第一次拒絕，身體自由了，時間也回来了。網絡與社交壓力，群裡活動總被安排，你默認參加。第一次拒絕，真正關心你的人會私下問意見。假需求自動消失。友情好朋友約你去蹦極，你累得像被压扁的餅乾，卻還是答應。第一次說不，友情沒崩，自由感直接加倍。戀愛與約會，不喜歡的活動總是答應。學會拒絕後，雙方更坦誠，關係質量反而提升。自由也讓愛情更輕盈。默認順從是壓力的隱形推手，設立邊界就是解藥。第一次說不，不是自私，是掌控人生的必修課。第三章轉機，系統升級而不是性格改變。很多人以為說不是性格變化，真相是系統升級。你從隨時響應切換到先評估再回應。過去你跳過了最關鍵的一步，我願意嗎？現在你把這一步重新加回人生流程。這不是任性，這是你第一次從自動順從切換到主動選擇。當你的行為不再自動響應，世界會開始重新校準你的位置。有些請求因為再也占不到便宜，自動消失；有些關係因為你不再隨叫隨到，反而學會了尊重你的時間。你不是變強了，你只是不再被系統隨意調用。
生活第一次出現了可控的空白與選擇權。真正的成熟，不是你能答應多少，而是你能拒絕什麼。第4章，認知覺醒。你的資源被別人默認支配，決定你走多遠的，不是努力程度，而是誰在分配你的資源，不設立邊界。你的時間、精力、情緒，就會被別人默認接管。這個世界努力不一定有回報，但只有真正掌控邊界的人才有資格脫離消耗。最忙的人不一定賺得多，最累的人往往沒有選擇權。真正升級的人早就學會為自己預留時間，因為越早說不，人生資源越不容易被透支。每一次拒絕，都是在告訴世界，我有自己的節奏，我的資源由我掌控。說不，不是阻礙別人，而是聲明自己的身份。第5章實操3步落地邊界機制。第1步，識別資源，時間、精力、情緒，最寶貴的資本。先問自己3件事：今天能量夠嗎？這個請求會讓我消耗過多嗎？我願意付出代價嗎？小練習，每天列出3件非必須事項，挑1件說不，記錄感受。這是建立邊界神經回路的第1步。第2步，中性語言，設立邊界。緊張放輕鬆，說不不需要情緒化，只要中性客觀可執行。公式示例，時間邊界，今天沒空，改天再談。情緒邊界，我現在狀態不合適，晚點聊。能力邊界，我做不到，但可以幫你想辦法。別人對你的態度有3種層次：清晰，別人注意到你；強硬，別人尊重你；情緒化，只會產生誤解。拒絕是給自己裝上護盾，讓別人無法隨意打擾。第3步，觀察反應，微調系統。說不也是關係篩選器，有些人暫時生氣，有些請求自然消失，有些人開始尊重你。實戰練習，每周拒絕1件小事，記錄感受，獎勵自己1次小確幸，持續1個月，形成邊界直覺。練習越多，說不的神經回路越強，內心壓力減輕，行動自信提升。今天你敢不敢為自己畫下一條界限，選擇你下次要說不的小事，並在評論區留言。1. 同事臨時加班的請求。2. 朋友無理求助。3. 家庭或戀人的額外要求。4. 群聊或社交活動邀請。記住，每一次拒絕都是為自己積攢自由，不再隨叫隨到，不再被消耗，而是掌控人生節奏的開始。如果你被今天的內容戳到了，點讚、關注加轉發。下集我們揭開好人陷阱的真相，如何拒絕也能保住人情味，讓你不再被消耗，卻更受尊重。